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事政做回来，我是主持人蔡小军。疫情再度燃烧，面对周遭的变化真的令人很忧心，但是不用害怕，因为政府方面呢都做好了全面的力度及防疫的工作，民政处在这方面就占了很重要的角色。因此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带您邀请到非常重要级的来宾，带大家深入了解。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基隆市民政处处长王余生，王处长。主持人好，各位电视机前面的市民好朋友大家好。处长好。第二位呢也是我们民政处是户政科科长李金贵，李科长。大家好。科长好。好，我们刚才说到民政处真的占了非常重要的角色哦，因为我们框列的人就像是居家检疫、居家隔离、生活物资等人员的掌握还有人力配送呢都紧密无失，要请处长就防疫的业务来跟大家来分享了，来做综合性的介绍。像是发现没有列居家检疫的民众应该要怎么处理呢？好，谢谢主持人。我想这个居家检疫就是民政系统在负责的。那这个从去年开始疫情开始爆发的时候，很多从国外入境的居家检疫的部分就叫民政系统来负责。那我还记得是在去年的春节，当然也是在除夕的时候，内政部就马上从移民署派了相当的资料给我们民政系统。那我们通常在刚开始系统上线的时候有些漏裂，那后来居家检疫的资料在登录系统发生了有一些空窗期，那所以我们这个部分在马上再做一个补登，或者在这个登记的部分马上要求这个来补足。那当然会造成很多市民朋友以及所有的我们的区里这个同仁的困扰。那这个部分在 CDC 在当时在派这个所谓派案的时候可能比较不稳定，那加上这个时候全国在使用的系统人数上比较多，那很多是在1到4天之后才会有这个派案，所以民政体系的部分在任何管道会去知道所以居家检疫的一些内容。那同时我们也会请区公所的李干事来进行所谓的关怀，那会请市民来提供这个居家检疫的通知书。那居家检疫通知书通常在民众在入境的时候，其实就会来移民署这边就会来要求民众来填写，那填写完之后就会马上派送到市府来，这个部分我们都会再做一进一步的确认，所以开始的时候会比较慌乱。我相信在疫情整个到一年多以来到现在爆发本土疫情之前，整个居家检疫的一个系统其实已经慢慢的比较完善。那目前卫福部跟 CDC 跟民政司为了减少这个延迟，我们很多这个系统都会持续做修改，那将这个居家检疫通知书也变成了电子线上来填写，那手机的部分也按照填写资料马上给回传给到电信系统来做处理，那减少这个漏裂。我相信现在居家检疫的部分大概应该都很有掌握，那所有的资料呢也在我们所有的民政系统里面，相信这个部分在我们进行关怀的部分应该是都没有问题。哇，没想到就是要提升这个及时性还有关怀效能都可以看到目前很不错的成绩出来。那但是也有民众在问啊，如果他已经居家检疫一天，如果想要改去住在防疫旅馆可以吗？原则上我们居家检疫是不能做移动的，也就是说你在居家检疫就只能在你所在地或者是你住的地方或者你家中来做居家检疫。但是如果居家检疫的环境因为受限到一些因素，比如说真的是没有水电，或者是他是租房子，那房东他不愿意让他居家检疫，或者当然这情况也有发生，就是家人拒绝他住，因为当时一开始会担心，那这部分我们会透过他来申请，有这个情况，那由李干事提出这个报备之后，那我们会经过这个据这个居家检疫通知书哈，那先据这异动声明，那我们向卫生局来询问相关的卫教事项，那就可以去住这个防疫旅馆。那这个因为涉及这个居家检疫人员避免他的异动，所以我们也会请李干事在异动的时候会协助看有没有亲友来进行接受。那如果亲友没有办法进行接受的话，我们请李干事来用这个防疫计程车，防疫车队
来进行接受。那这个部分当然移动的时候都需要戴口罩哈。那这个也不可以在其他地点来做停留。这相关的部分，其实在居家检疫要申请居家检疫的旅馆，这是没有问题的。是，可以看到我们真的区公所、我们的里干事、我们的民政系统真的很强大。你有困难就可以提出申请，他还会帮你叫计程车之类安排车子。那也有民众在问的，那如果我们家有居家隔离或检疫的人，但是我们要跟他同住的话，那该怎么办呢？要怎么处理呢？去年一开始的时候，居家检疫或居家隔离都是按照这个居家检疫所都是一人一户。那当然，在今年这五月十六开始哦，那 CDC 已经规定，就是居家检疫的检疫所又成为一人一室。那一人一室就是必须他在检疫期间，他的居住必须有单独的这个独立的专用房间，含这个卫浴设备。那如果说他的家中确实没有办法有这样的一个房间或卫浴设备来处理的话，那就是必须要同意他必须要个别具有专用的房间哈，这必须要住在一户，这没有办法的时候，他还是要一定要一个人一室的哈，住帐篷。对，看怎么样处理，但原则上就是不能跟家人同，因为现在有接触。对，现在大家都是因为家人群聚比较严重，但是如果说真的没有办法的话哈，或者是说他有需要特殊因素照顾，比如说，未满十八岁的儿童，或者是已经年长者哈，身心障碍，因为生活上无法自理，或者是他怀孕哦，这经过医生评估，他必须要有人照顾的部分，那这个哈，这个我们就可以按照这个卫生局的评估来加通照顾，来进行居家检疫。好，那这个部分我们会帮他申请哈，那这个评估之后就允许他可以在居家检疫在家中进行同住。那不受一人一室跟一名照顾的限制，那当然居家隔离就不一样了。现在因为本土的案件哦，所以居家隔离它还是比较严格的限制。那按照现在 CDC 的指引，还是要求是一人一户或者是在集中的检疫所来做检疫。我想这部分因为隔离跟检疫还程度不太一样，哦，那检疫的部分，我们在如果说未能居住同住的部分哦，我们还是会有一些相关性的考量。是可以看到民政处真的很用心，如果有任何问题其实都可以跟民政处或者是跟里干事这边来提出申请，他们都会想办法来帮大家解决。那也有民众在问，就是居家隔离居家检疫场所没有办法在家里收，但是他又必须要解决住宿问题，要怎么办呢？我想这个就刚才我之前所述的，就是他到底能不能去到居家检疫的旅馆，那原则上也是可以的，就是说如果在家中没有办法这个完成这个居家检疫，那或者是没有保持适当的距离哈，这个部分或遭遇困难，这个我们里干事都可以来向帮忙他来提出申请，那可以去住到居家这个防疫旅馆来进行居家检疫。那这个部分原则上我们民政系统都会来进行协助，所以居家检疫如果这没有办法在家做成检疫的部分，原则上住宿不会有问题，我们一定会想办法来帮他解决。是没有问题，但是如果全家通通都被隔离的话，没有人送餐呢，他们要出去没办法，那怎么办呢？我想这个送餐问题，市府也非常关心哈。那我们之前在居家检疫的部分是由如果说他没有亲友来送餐的话，我们里干事或里长会来协助送餐的服务。那之前当然都是因为没办法进行接触，通常会放置他家中。是。好，那当然我们现在也挂在门把上。挂在门把上，对。那有的时候会有民众他会用外送的平台来送餐。是。不过最近我们也发生一些情况，就是有发生，就是因为现在居家隔离比较多。是。那有些外送业者或者是社区的管委会，他因为管理员他担心会进行接触，甚至有的不准哦外送员进到这个，甚至连里干事他也没有办法帮忙送餐。那居家隔离因为是由卫生所来负责哈，那也会发生情况。那当然市长也在之前指示，这部分可能居公所都要用强制力去执行，因为这个确实是有必须要，总不能让民众因为在居家检疫或隔离的时候饿肚子，因为他没有办法吃饭，那个是非常严重的事情，这也不允许啦。所以我们在之前也发函到各管委会。要求这个部分绝对不能拒绝这个有送餐的服务。好，我想这个部分也请可能在居住在同一社区的民众，他会觉得担心说啊，是不是有会影响啊？我想这个还是要基于这个人道的一个考量。好，那这个也是让所有居家检疫跟关怀者在家里还是能安心在进行这个我们居家的一个检疫跟关怀的事情。我想这送餐绝对是一定要
可以来处理，所以也请民众不用担心。那如果真的有需要啊，这个部分你们可以向就近的区公所哈、区里办公室，或者是如果是居家隔离，就是请卫生所，这部分我们一定会来进行协助来办理。是，就可以看到真的是非常的有爱心哦，就是请求协助绝对是没有问题的。那当然这又要说到了，其实在居家检疫的部分其实有提供生活物资哦，是不是？我想一开始我们在做居家检疫跟隔离的时候，我们也非常了解民众他因为有物资上的需求，那是我也必须要表达适当的关怀，所以我们那时候就结合了社会处跟卫生局相关的一个防疫的物资哦，就会装一个在关怀包里面，那里面的内容当然有一些泡面啊，或者是一些这个可以随时用水冲泡的简餐，那口罩是因为 CDC 规定在检疫跟关怀居家隔离的时候一定要有一个，那相关的一些可能我们还会赠送，因为有些慈善团体或者宗教团体他会赠送一些相关的物资。那相当丰富了，那我们也提供相关的卫教资料，那市长也特别有一个温馨的暖心小卡哈，那就当然在希望在整个在居家检疫跟隔离期间，他在生活上在精神上都能得到市府的关怀跟支持哈，我想这个部分我们现在越来越丰富。那前几天也非常感谢这个慈济功能会提供1000箱的这个关怀箱哈，那我们最近这个物资上已经都具备，每天的关怀包数量都维持了一定的能量，足够来让所有居家检疫跟关怀者，的局部的关怀哈，我想这都没有问题。好，那相关的物资我们也非常欢迎很多善心团体的提供捐赠，我想这部分让所有的居家检疫跟隔离的关怀的民众，能得到适当的温暖跟关怀。是，哎，真的是适当的温暖。我记得去年好像还有那个 LINE 看 TV 的序号，对不对？哇，那也很好，大家宅在家不要担心，不要难过，因为你可以看很多很多的影剧哦，让自己的身心更平衡。好，那刚才有说到的是我们的那个关怀包，那关怀包跟防疫工具包有什么样的不同呢？我想防疫所谓的防疫工具包，我们当然没有一定的具备，但所有的在进行居家检疫跟关怀的我们的市府同仁，其实它相关的防疫的一个措施物资基本上都具备的。那我们在民政系统的关怀物资部分，不管是防护衣、口罩，甚至酒精的容量，我们基本上都要求各区都要进行一定的安全存量。那这个部分，所有的包含李干事哈，所有的同仁在进行访视哈，或者在进行关怀期间，所有的物资是相对的是足够的。那卫生所部分，我相信他们有相关的一定的防护的措施，这绝对都没问题。那甚至包含警消，我相信市府在对这个整个防疫期间所有同仁的关怀的这个防疫的物资都是具备一定的安全的存量。好，是，所以大家也不用担心，因为他们都有配好了，有防护衣，然后有面罩什么，其实都很 OK， 就是我们的防疫工具包。那当然有民众就会再问了，就是如果关怀追踪个案疑似确诊的话，应该要怎么办呢？因为居家检疫跟隔离部分状况不一样哈，那检疫是因为他们有跟确诊的接触哈，那大概我们每个罹患室在每天都会进行关怀跟追踪，就是会进行电话的联系。会询问民众他的身体状况，那当然所有居家检疫的民众或隔离的民众，他都会在家里自行量测体温，他有疑似的症状，我们就会马上通知卫生局来确认来进行采检。好，那当然采检的过程当然有如果是有阳性，那并非确诊，需要持续住院的话，那当然会继续进行所谓的 PCR 的这个采检。那不是确诊情况呢，我们罹患室会在确诊系统上以个案的一个注记哈，来住院帮助处理。那通常防疫居家检疫的民众，他的手机因为有一个所谓要做一个定位的系统，那部分我们会注记在住院筛检。所以在疑似如果确诊病案的话，他马上跟我们罹患室联系，我们会联系卫生单位马上来进行。所以请居家检疫的民众也不用担心。那相对来说，居家这个隔离的民众，因为他跟确诊接触，通常会在框列里面，也是有相关的症状，这部分有相关卫生系统也一定会积极来处理。不用担心，但是也有民众会烦恼，就是说，如果他们被关怀的个案，他违规外出的话怎么办呢？之前好像就有发生过，对不对？对，也有很多民众他因为当时
一时方便，或者是认为说这个定位不会有影响，所以他常常就之前常发生就出外去买东西啦，或者是就擅自外出这部分，因为我们都有定位了，所以包含警政系统那边都会追踪他的这个讯号。如果他一离开这个检疫场所，他很聪明啊，他就自己放在家里，对，跑出去。那个时候，不过我想一开始的时候就这种状况，但是其实很多住户啦，或者是说都会帮忙，对，有可能邻居他们都会特别注意这户是不是有检疫的人，那或者是隔离的人，那看到外出基本上也都会通报。但我觉得是说这个都还是希望检疫跟隔离的必须要自律的。那相关的法令规定，当然如果你是违规外出居家检疫，问我们会按照次数跟停留时数，就会按照不同情节来进行裁罚。那这个过去在过去一年其实都有裁罚的这个例子的，好像。那如果说你真的不听，除了裁罚以外，我们就要求你强制到居家这个集中检疫所来做这个居家检疫的工作，的那个。所以我相信这个民众也不要去以身试法，我相信这个按照我们 CDC 的一些规定，还有所谓传染病防治法相关规定，我们就希望你在居家检疫期间就是不要外出。是，真的是不要外出，就是保护自己也保护其他人哈。那也有民众就是说，个案解离后的自主健康管理，那该怎么样来处理呢？我想这个居家检疫的时间大概还是都是维持在14天哈。那 CDC 在其实从去年开始，因为考虑到这个潜伏期的问题哈，可能会大于14天，那所以对居家检疫期满之后，也是希望能够实施7天的自我健康管理哈。那自我健康管理，当然这部分也是说每天还是要自行量测体温，戴口罩，那尽量也不要外出去聚餐或者是群聚啦。我想这个东西是希望整个居家检疫完成之后啊，你虽然确认没问题，但也希望你自我能够自我管理，那减少这个疫情的扩散哈。那当然现在因为整个疫情比较严峻哈，我相信不管是检疫或是隔离，也是希望他们在整个期满之后，还是要自己要加强防疫的工作。对，真的要加强防疫工作，然后要请教处长，就是自主健康管理期间7天，有没有什么要注意的事项呢？我想这个保持勤洗手啦，这个一定是必须要的哈。那个好的卫生习惯，好的卫生习惯，这个是我相信已经大概内化在所有台湾民众的一个心里面哈。那当然，这个落实呼吸道卫生跟这个咳嗽礼节哈。那每天还是要定时的量测体温哈，这是一个比较基本的。那如果没有出现任何症状况的话哈，那必须也可以正常的生活，但是还是按照 CDC 的指引哈，那还是尽量避免出入公共场所哈，那减少或延缓这个医疗的检查哈。那外出当然就现阶段大概不管室内室外都必须要全程戴口罩。那如果你出现了相关的症状啊，或者是比如说发烧、嗅味觉异常哈，或者是腹泻、呼吸道症状，那还是我们呼吁民众就是必须佩戴医用口罩，马上拨打我们1922或者联系卫生所、卫生局，来按照指定医院再就医哈。那当然绝对不要搭乘大众运输工具哈。那就医的时候也必须要告知医生你的接触史啊、旅游史啊、那居住史，那包含有没有其他周遭的朋友有没有类似的症状，好，那返家还是要避免一要佩戴口罩，避免外出哈，这个部分都是相关的指引。那如果你就医之后，那可以经医院安排采检的话，那自医院返家之后接获检验之前，那还是要留在家中啊，这个部分也是必须要注意。那当然，如果当然检验结果是有阳性，哈，卫生局会提通知来安排就医，好，那如果是阴性的话，那当然就是自主健康管理7天。我想这个相关的指引，我们不断的在跟民众在呼吁，那也希望民众来遵守。我想就维持一个好的卫生习惯，那配套口罩习惯，我相信这个自我健康管理基本上是不会影响到个人的生活。是，真的就是要好好的自主健康管理，但是如果你违反的话，其实会被受罚的。我们要请处长来提醒一下大家了，罚还蛮多钱的嘞。其实按照传染病防治法6769条规定哈，是处新台币60000以上跟300000以下罚款。那我相信现阶段大家都非常注意，尤其现阶段
抓没戴口罩的也案例很多，那也不要以身试法。嗯，啊，那这个尤其在疫情这么严峻期间，这个相关的处罚是真的哦，千万不要跟自己的荷包过不去了哈。是。上一次我看到有人也违反这个群聚规定，一个餐好像花70几万，这个确实，这个确实有这样的哈。我想也不断的呼吁民众，那我们区公所也定期在可能会群聚的公园哈，或者市场啊，这个或者是公庙前，我们都加强了巡查劝导。务必请民众遵守。对，因为有的民众会很害怕，他就说我要去拜拜，然后就跑去了，所以在公庙前真的是非常的重要。那刚才就是呼吁大家一定要落实，要保护好自己，当然也是保护好别人。那防疫措施落实后，才能保障人民的生活安全。那生活安全之后，其实我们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是我们要增产报国。接下来呢，就要带大家来看我们的未婚联影片。迈入第五年的基隆未婚联谊活动，过去已经累积办理了9个场次，成功配对52对未婚男女，颇获好评，连家长都频频询问。我们未婚联谊的这个活动，因为市民反应非常热烈哦，而且很多的父母反应比年轻的朋友更热烈哦，所以几乎都是很快就报名额满。主办的民政处方面表示，今年打破以往的方式，特别与创办网络联谊平台的知名网红合作，增加参加民众彼此互动机会。云竹中是一个专业的这个联谊的团队哦，那主要是用轻旅行的方式，来从观光方式来认识彼此哈。那我们希望通过跟这个网红团队来合作，把这个未婚联谊的活动能更活动生态生动化哈，那把基隆这个重点观光能够推销出去啊，让我们基隆呢成为这个一个海洋城市，在发展甜蜜产业之后，能够让很多市民朋友哦能够领略我们基隆的一个美哦。我们这次有精心安排一个特别的活动，那因为基隆本来就是一个很适合约会的地方，所以我们早上除了去庆安宫月老庙求姻缘之外，下午呢我们安排让他们两人一组的手做披萨活动。那大家在手做的过程中，我们可以很自然的透过这样子的活动中，可以互相彼此认识，就不会很像一般的联谊就坐在那边然后很尴尬要自我介绍的那种感觉。那也是我们近几年来发现说，大家喜欢透过活动还有旅游去认识新朋友，然后让大家都是可以在一个很轻松的环境下，能够就是找到好姻缘。两批次的活动日期分别在5月30号及6月6号，因为防疫的关系，每批次限额60位。想要早日脱单的基隆市民，可千万得把握机会，赶快报名。爱在基隆相遇时，脱单就在这一次。真的就在这一次，而且在我们基隆可以看到市政府非常用心，近年来持续推动我们的幸福产业链，爱在基隆相遇时这个未婚联谊活动真的是非常重要，发展我们幸福产业链的其中一环。过去累计已经办了9场次哦，成功速配了52对的未婚男女，而且每一场都很获民众的好评哦。今年的询问度更是爆表哦，因此呢，民政处就出新招，打破以往的形式，内容到底怎么样？我们要请处长来跟我们大分析了。我想这个未婚联谊活动在以往哈，其实市府办的大概都是我们市府同仁，那办这个一般开放一般民众活动，我记得是在106年的时候来规划哈。那为什么我们会有这个构想？因为我们之前在办集团结婚的活动，等一下集团结婚会再提。不过我们过去在办集团结婚活动，会发现问题其实找不到人来参加。那找不到人参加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没有人要结婚。那没结婚原因就是他可能还没有心仪的对象，那他连男女朋友都没有。所以我们就开始构思说，要结婚一定要有联谊。那过去在民间有很多这个未婚联谊活动，大概比如说配对啦，或者是这种报名到婚友社，这都很多。那我们就开始在构思说，如果把这个未婚联谊生动化，让愿意很多这个年轻的男女，或者是已经适婚的男女，先至少找到另外一半的对象。那所以我们就开始规划这个未婚联谊的活动。那我们那时候参照，其实过去在日本一个非常有名节目叫《恋爱巴士》，我相信大概很多市民朋友大家应该都有看过。那我们就想说，用未婚巴士的一个比较生动的方式来办理哈，那这个可以拓展这个
希望更多人来参与。那我们又想到，我们慰问巴士完之后要再去哪里？结果我们清安宫，他后来在100里面有一个月老殿的一个设立，那我想我们先到清安宫来做一个祈福，好，这个祈福之后，希望能够牵红线啊。那当然因为这样子，虽然它是一个庙宇，但是基本上大家都很信奉月老，希望月老牵线，让我们这个整个活动更生动化。那我们除了这样子以外，我们就开始构思说如何让整个报名参加的一个青年朋友，在互动过程里面怎么来能够找到他心爱的另外一半或心仪的那一半。那我们第一年就是在这个海科馆来举行。那透过海科馆，它其实有很多设施，还有一些互动的一个体验。那透过这两人之间的互动，那来进行不断的配对，那达成一个默契。那透过活动的展现之后，我们就开始发现很多人就开始有配对的成功。那配对完之后，整个这个活动完，我们还有一个所谓的类似烛光晚餐，这是第一年这样的举办之后，发现很多人得到回响，那时候第一年只有这个，我记得对数是36对了，对数是不多。到第二年开始举办的时候，就有民众开始报名就很踊跃，那报名很踊跃，其实我们就开始，有开始因为人数上，我们就必须筛选，希望增加这个成功率，所以在整个筛选民众里面，我们进行开始看他条件上的配对，希望能增加成功率，那就开始这样陆续到举办到今年，本来是跟这个我们的网红这个旅行途中，因为他非常支持我们介绍我们这个基隆的观光景点，他认为基隆是一个非常适合发展甜蜜产业的地方，非常得天独厚，那所以呢，我们今年本来要合作要办理，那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来这个暂时延期。那我想这个整个慰问联谊活动办了那么久的场次哈，其实配对已经有52个成功。那其实有一对他在前几年结婚，那今年他已经生下小孩了。好，我记得他前一天他父亲还送明月蛋糕给市长。我想这个也就是说代表，其实这个透过慰问联谊活动，其实确实能够达到我们希望。发展这个基隆甜蜜产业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契机了哈。那当然，我们过去比较特殊也办过一年的所谓的大龄组，也就是45岁以上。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之前，办理的条件上是基本上是希望在40岁以下，那就有45岁以上呢，他就会抗议的，他说这个年龄上的歧视，所以我们就办过一场的两梯次的45岁以上，人很多，对不对？人数还不少，不过后来我还是发现，有时候因为民众还是担心，比较害羞，害羞，他觉得说，40岁以上会不会曝光，会怕不好意思，60岁怎么办？对，异样眼光，但其实我蛮鼓励，有时候可能他是因为二婚，或者是他早就过了适婚的年龄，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也都尝试来办，那希望能够增加各种不同的配对。那这个慰问联谊的方式，也就是兼具传统跟创新的哈。当然，传统上很多很多现在的年轻男女，他因为工作关系或者是生活形态关系，很少跟另外一半异性来接触。好，那所以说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活动，啊，这个活动能够增加很多人的互动，人群中，而不是大概都是透过网络啦，或者是相关电子通讯的方式去做联系。那面对面的距离接触，我相信这个会增加整个这个大家会觉得想要结婚的意愿。所以这个是慰问联谊，是在我们在整个发展基隆市甜蜜产业的一个非常重要一环。那要先有慰婚联谊。那个结婚男女朋友，对，才会有集团结婚，所以这个是一个都有一个步骤跟程序的。那当然也有同性的也有来报名的，我们想这个也因为现在多元成家哈，这个原则上我们也都是开放的，对。对，可以看到，其实我们现在市面上真的交友软体这些 App 真的非常的热门，但那都是在空中交会。但民政处就非常的用心，他就在办一个实际体验哦。那当然，
因为碰到疫情，我们这一今年度的那个未婚联谊，就是我们爱在基隆相遇时的未婚联谊，时间延后，但是还不确定嘛，对不对？到时候会再公布，到时候会再公布，所以邀请民众再等等哦。好，那很非常有创意，不管是有没有参加联谊，但只要找到你人生的另一半，都可以来参加市民联合婚礼哦。近年来市府都非常的有创意，带着新人到基隆最有特色的地方来举行婚礼，像我记得前年就是在盛世公主。哇，那真的超酷的，游轮结婚。去年呢是在修复完成的古迹，我们的校官眷舍来办理，我们一块来看看。那今天我们在这个地方分享各位的喜悦，我知道我们36岁新人都好辛苦啊。这个今天凌晨听说2:30哦，就开始在我们的中正区公所来着装跟化妆，那是非常雀跃啊，我相信也是很紧张。那今天下午，我们要带大家到杠子窑炮台，然后在我们的司令官邸，哈，对面的司令官邸，这边的校官宿舍官邸，等等等等的很多漂亮的一个古迹啊，来为各位拍婚纱照。我们基隆市的公立幼儿园公幼跟准公幼的比例是全台湾最高的，所以市长讲这些就是希望各位多多努力啊，早生贵子，而且最好不要一次只生一个，最好一次生两个，这样子比较快一点。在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可以就是有这么美好感动的回忆。我们不需要自己逐一去找婚纱公司啊，那我们只需要说，哎，时间到去挑选，对，对我们来说非常方便。全天下的有情人都能终成眷属。我们有牵手，那就代表我们会永远的走下去。互相要彼此容忍和体谅，这样才可以过得长久。Don't wait for tomorrow, live for today.我们刚刚看到的是去年的，去年真的超热门，它其实只有80对，结果来了800对，结果今年市政府是听到大家的心声了，加码哦，我们要请处长来跟大家分享，因为市政府非常的用心，还找了很多的赞助单位跟厂商，今年的亮点有哪些呢？处长，我想今年我们特别增加到50对，那以往都是36对。那因为每年的报名都非常踊跃，那曾经好几年都是秒杀哈。我们在我们中正区公所的行政大楼报名，我记得那一年，尤其在游轮上举办的时候，前一天晚上就已经有人在排队了。前一天晚上排队，那因为排队就会有插队，就怕有插队的情况，所以我们还必须要发号码牌。那个时候我记得是非常的踊跃。那整个集团结婚，今年我们是在这个旧渔会大楼，那去年是在古迹哈。我想整个集团结婚的过去的一个整个转变哦，其实我们也思考很久。我记得在市长就任的第一年的时候，我们还是按照过去的一个仪式是办在市府的4楼礼堂。那4楼礼堂基本上就是很传统的，就是大家新人进来，然后市长证婚，然后就是互相交换信物，大概就比较传统。过去我们也可以在看到很多办集团结婚的一种方式在举行。那我们后来思考，这样的集团结婚其实吸引不了很多新人想要来参加，特别是我们每年在，大家是看礼物吧，看送什么礼物，过去都是这样，甚至都是看礼物的好坏。如果礼物不好，他基本上就不报名，就没有了。所以那时候也遇到很多状况，是我们那时候只有30对，我记得，基本上都只有报名一半。有时候必须要拜托市府的同仁，如果他要结婚的话，希望他来参加哈，因为这个只能来凑人数了，不然基本上是没有人愿意要来。那所以我们思考后来停办了一年，那这个中间有一个插曲哦，这个时候我记得第一年办的时候，因为那个我们办的这个布置啊，是用绿色的，但是用亚当的夏娃，类似苹果树的。这个时候把这个市府的这个
布置变成绿色，那就有人误会说，因为是虽然是绿色执政，就变成绿色，对，那个时候就一个插曲这样子。不过我想那个时候的整个这样办的过程里面，我却发现这个并没有吸引到市民朋友的一个青睐，所以我们就停办了一年。停办一年之后，我们开始思考说怎么让集团检疫物更丰富化，那更浪漫，让民众会来参与，而且必须要利用基隆这个条件，特别这个有这么好的海景，涂天涂，特别是游的。所以后来我们在第一年会不举办的时候，在潮境公园举办。那个时候其实潮境公园举办，然后我们也结合了清安宫，清安宫，然后还有结合那时候开始就跟游轮洽谈，提供游轮的产品，然后开始有法朵婚纱，还有相关的喜饼，还有这个赞助厂商很多的业者。那奖品的部分相对来讲我们更实用化，那当然就是让民众他可以吸引他来参加。所以那一年的婚礼在潮境，因为潮境的整个 view 非常好，所以那时候报名就不需要我们再去找人了，说马上就报名完成。那完成之后我们就开始思考能否在游轮上来举办。好，那当然要知道在游轮上举办有它的困难跟有一定的限制，因为它等于出境，它等于出境，所以它不管是管理的人数或者是相对人数都必须要去做思考。所以我们经过的等于说第一年在潮境举办之后会两年的时间，108年，我们在甚至公署号来举办，我想很多市民朋友应该有看到那个状况。那确实这个非常的一个让人家震撼，因为这个大概全国大家能够在游轮办婚礼的一个县市政府大概只有基隆市。好，那因为尤其是这么靠近一个城市的港口，然后加上可以这么快的进入到游轮去参加这个婚礼，海上城堡，对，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让很多民众非常吸引，所以这个那个时候就是秒杀了。那所以对数我们就不断在调整来增加。那去年因为疫情开始爆发的关系，所以游轮就没有办法上去。那我们就开始思考，既然游轮没有办法，但是当然游轮奖品我们还是有提供，这个对民众来讲有非常大的吸引力。那我们去年就规划要在司令部来举行。那因为这几年我们整个大基隆大历史场景恢复了、修复了很多古迹的一些廊带的计划，那我们希望透过基隆这个特有的古迹，能够呈现一个古迹婚礼的仪式，所以去年我们就在要塞司令部来举行。那在这个日式的校官宿舍前面，或者是我们到炮台拍摄这个婚纱，我觉得他们真的穿婚纱去杠子要跑的太厉害，这个效果也觉得非常的好。那所以今年我们就在规划在旧这个渔会大楼这个百年的古迹来见证这个我们基隆这个古迹，那也能够见证每个人这个最浪漫的一个大事。我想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在筹划这个集团结婚，所思考的也不断在努力。这个就是我们一直在强调说，基隆是有值得发展什么甜蜜产业的一个潜力哈。那当然，这个展示集团结婚过程其实也是结合各相关的这个结婚产业的一些的物品啊，包含所谓的我们这个婚纱业者提供，就是相爱新人必须要有提到说啊，他不用去再去找婚纱，他就可以直接有婚纱提供相关婚纱来让他穿，省一笔钱，对，基本上省了不少。那相对来说，我们会提供他的记录的光碟，什么拍结婚光碟，然后水晶的相本。那重要的是每个游轮的这个产品，包含清安宫啊，或者是港公司，还有这个游轮产业业者。他们相对都提供我们相对多套的这个所谓的蜜月旅行，我想这个大概就让很多新人他愿意来参加。我想这个就是说，基隆在发展甜蜜产业的过程里面，是需要结合相关性的产业来做配套啊。这个希望让基隆这个甜蜜产业，让大家会觉得结婚在基隆，蜜月在游轮。我们相信这个是可以未来成为全台湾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特点。是，真的是要有特色，让大家都会看见基隆的亮点。像连续这两年来，就是让百年的古迹看见基隆最浪漫的大事。在这一件事情，我觉得你们标也下得很好，你们就是婚礼的主会场，就是让你爱在侏罗澳，侏罗澳，对，然后婚纱就带你去台湾的威尼斯来拍照，所以就可以看到市政府近年来的创意跟用心，可以让大家看到不一样的亮点。对，那当然这当中会发生非常
常多很棒的故事哦，像爱在基隆延续今生的市民联合婚礼，或者是爱在基隆相遇时的未婚联谊活动，其实都有很多感人的故事哦。我们要请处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未婚联谊的活动，我大概比较记得，大概就是，第一年举办的时候在庆安宫，那时候有很多参拜的一些妈妈哈，阿妈，他们就跑过来拉市长说：“市长，市长，啊，阮囝都无报着名吼，会使增加名额吼，好，阮来参加。”啊，市长他就说：“啊，你也有去报名吼，基本上就会使来参加。”伊讲啊，退出报无啦。啊，退出报无啊，市长马上只是说，那我们就增加人数嘛。啊，当然也有的是，可能父母亲私底下帮他儿子女儿来报名。哦，他就说，哎，千万你莫甲阮囝甲阮查某囝讲，哦，因为暑假也可以报名。这个曾经也有里长跟我反映，就说，哎，他我要帮我儿子报名，他死都不愿意去。他说他还是要帮他报，希望他能够参加这个未婚联谊。我想这个都是做人长辈的都会觉得说，哎，现阶段就是很多年轻人不愿意去交往，或者是不觉得男女朋友都不交了，所以他希望透过这个方式来让我们希望那个让他的家里的小孩能够有机会认识另外一半，这大概就是一些这样的一个插曲啦。对对，那我们科长大概应该会遇到很多在联谊过程里面的一些故事。对，科长说吧。就如同昨晚讲的，我们今年在办，才刚过完年，马上就那个民众就打电话，而且是妈妈急的，就很急，因为我们都还在策划中，他就一直打电话说，哎，一定要帮我们，就是小朋友就能报名，说这个东西真的是很多的长辈对这个部分都期待很大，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是很用心的在做。我们未婚联谊从106年开始，就是每年都举办。那处长对我们的要求都很严苛，因为一开始每个地方还是什么地方，都会对我们要求，就一定说做一些不一样的创新的做法。这个是我们，怎么讲，就每年就不断的创新。像今年是会去，原本就是目前规划是去那个鸳鸯好食那边去，就是手做的披萨，哦，还有一些互动的一个游戏，你们就是要捏陶哦，捏陶。对对对，捏陶。反正这个部分都是我们有精心的规划啊，也有找这个网红，他们就是他们也比较有经验，会带动我们这个怎么促成他们的姻缘，哦，这个大家这是一些宝贵的一些经验。对，所以就是要有创意，要有想法，然后当然就可以让我们更多的年轻朋友来参加哦。那想要求好姻缘，当然就会想到月老哦，像是慈云寺啊，或者市中心的庆安宫都非常热门。今年度的爱在基隆相遇时的宣传影片就以庆安宫开场，我们一块来瞧瞧。基隆有个传说，在庆安宫月老庙诚心祈求，很快就会遇见那个他。让我们一起在旅途中找到人生的旅伴，共同缔造属于我们的回忆。美式餐厅现烤手做披萨，在合作的乐趣中感情加温。是一个适合约会的地方，我们有专业的联谊团队和月老加持，这次的活动一定让你遇见好缘分。爱在基隆相遇时，邀你脱单就在这一次，耶！基隆要打造一个幸福快乐的城市，要发展甜蜜产业，未婚联谊就是我们打造甜蜜产业的一环。这几年我们的未婚联谊活动已经让很多人得到共鸣，我们希望透过未婚联谊活动带领我们的年轻人来参认识我们这个基隆这个城市，
让他领略基隆城市的美与好。爱在基隆相遇时，邀你来脱单，就在这一次。可以看到市府真的很用心哦，因为现在社会上普遍的晚婚问题，我们的少子化问题，我们的人口数越来越少，所以有办这样的未婚联谊，还有市民联合结婚，都是要让我们的基隆市更幸福，成为幸福的推手。那刚才看到很多赞助单位嘛，其实有很多奖项哦，可以看看，我们要请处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奖项当然最重要就是游轮的哈，游轮大概有4天3夜或者是3天2夜的行程哈。那另外市长会赠送金铲子，好，那另外我们豪华的婚纱套组哈，那所有的婚庆礼的礼盒哦，就是喜饼，我们也有提供。那相对的一些，比如说我们有送扫地机器人啊，或者是每年的赠品都不太一样。那相对就是整个一个套装的一个产品，奖品会提供给这个报名参加极端结婚的民众，对，那这个都是非常感谢整个所有的相关的这个我们这些赞助上的厂商，还有我们庆安宫的提供，我想非常感谢他们这几年对我们市府的一个照顾跟配合。对，所以来结婚还有礼物可以拿，还可以抽大奖，真的是大家越来越踊跃哦。那说到这个人口数，我们要来分析一下我们基隆的人口结构。民政处呢，在近几年来对我们增加我们的人口数做了非常多的努力，我们要请处长来跟大家分享。好，我想大概简略一下，基隆市的人口其实从去年开始，其实跌破到367,000人哈，也就是说，整个十年来是已经减少了12,350人。那其实这个原因大概说，每年出生人口其实还是有，其实有在逐年增加了，不过有到一个年度它又下降哦。那这跟生肖有关啊？对，也有可能跟民众的这个所谓的习惯哈。但是因为整个全国的出生率是普遍都是下降的。那比较重要的原因是基隆市人口减少还是在于老化，好，我们这个自然这个增加率就是死亡率跟大于就是每年都大于出生率，所以而且现在因为少子化的原因，所以出生率根本赶不上死亡率，所以基隆市人口就一直在减少。那当然我们也不断的希望在增加人口政策上能够多尽点努力，希望能够增加，所以从105年开始生育奖金就是到20,000元，好。不过也很多民众说，哎，我们是不是可以再提供增加？我想全国现在都在讨论这个问题。至于是不是增加生育奖金，是不是对于整个人口生育来说，有些县市确实有看到成效。金门嘛，3万，我印象中。对，它有到3万，我记得有桃园好像叫3万。不过这个还是要看整个配套的措施啦。你如果配套上你的妇幼的补助，还有生育，除了靠生育津贴以外，你知道育儿的津贴。还有整个之后这个教育的问题，我想这个是一系列的，这个所谓的人口政策也不单只有发奖励金，所以市府在这部分其实也希望结合相关的配套措施能够来增加生育率，我想这个部分还是希望民众还是要多生啊，真的要多生。那相对来说人口老化指数其实确实这几年是不断攀升，我也要跟大家报告一点，就是说整个基隆市的超过65岁以上已经17.5%了，我相信这个已经也算历史上的新高，也就是说从战后婴儿潮之后，现在大概这些人都已经在60-70岁以上，那因为人口数的出生率减少，少子化，那老年化增加，所以相对来说我们整个社政的压力和社会福利的压力其实也很重，那整一对整个人口指数的部分，我想这个是否还有很多需要在努力精进，我也希望说这个部分能够有更多的配套，也让民众能够增加生育率，我想这个是希望大家共同来努力的。是，可以看到市府真的很用心，因为都是环环相扣，因为人数减少的关系，所以我们的社福的压力就变大了，当然也跟我们人口老龄化也有很大的关系。但可以看到的是市府真的还蛮用心的，像是我们的户政业务成绩，哇，都是全台冠军耶。处长，其实这个我们也不敢当了。不过说实在，我们在连续10年的户政绩效都是优等哈。那104、107、109年都是在户政绩效评鉴第一名啊。我想户政同仁在第一线，其实都是受到大概很多民众在
评鉴整个各机关的一个服务的成效呢，我想户政单位都是非常优先，都是基本上排名在前面的，也代表我们户政同仁在服务的过程里面，其实得到所谓的是民众的肯定。那当然，我们户政也不断在精进、在创新，希望能够达到更多便民的措施哈。那像我们会有所谓的户籍证管家的 APP 啦哈，或者是行动的登记，或者行动户所便民服务，或者一站式服务，或新住民的一个辅导业务，或者是跨机关的一个通报，还有这个周六便民的服务，或者是异动跨机关通报，这相关的种种的业务，其实基本上就代表户政系统在整个便民措施上不断在提出精进。那特别是护照现在也都是可以在各这个户政事务所来去办理哈。我想这相关的一些业务内容，我们待会科长也可以跟大家来介绍。不过我想在这边也是跟民众来说明，我们户政其实业务真的是包山包海，不过呢，我们不断在提升我们的量能，那让民众越来越便利。你大概就不用需要过去常常要到户政事务所排队，或者是要办理各项的一个登记，或像申请户籍成本或者相关的身份证证明。现阶段，只要透过，甚至可以透过线上，那甚至或者到我们户政事务所，你要到其他机关的业务都可以做一个整合，可能透过我们户政系统就可以跨机关做服务。这部分都是我们在不断精进的业务上，所以我相信也希望民众这部分多多给我们鼓励跟支持，一定要鼓励跟支持啊！我想在第一线的科长一定非常有感，哎，从以前到现在哪些的进步的提出来的服务要跟民众来分享啊？因为因应这疫情的部分呢，哈，那我们就是会做宣导，还有跨机关的一个介绍了哈。那像最近的话，我们内政部有表示，就是户籍法规定户籍登记异动后要换发户口名簿和国民身份证，那在户籍登记印发生及确定后30日要申请，那出生登记需要60天办理，预期将处以300到600的罚元。那因为我们基于防疫特殊的考量，那内政部有函文到各地方政府，就是说在法定期间最后在5月19以后，假如也是属于第三级警戒的期间，逾期申办就不予处罚。那希望我们民众在这段时间就减少出门，等解除第三级警戒后，再到户政事务所来办理就可以。那接着我们就是说，这样也有对自然人凭证的部分申请。那因为自然凭证我们是申请的话是5年，啊5年之后我们就是可以申请展延，那这个目前就是用线上的方式去申请就可以。那这自然人凭证展延3年，总共到第8年的时候，那就是说就要换自然人凭证。那病人说就是就是要也是上网用线上的方式然后办理续卡，那也完成线上的缴费。那凭证管理中心他们就会把这个新的这个自然人凭证就送到就是说你指定的地方，这个这样子就可以减少这个怎么讲，就是说到户政事务所去申请啦，会比较安全一点。那另外申请自然凭证，它就是像自然那个身份证一样，一定要本人去就是说申请。那变成说，因为因这个部分哈，那我们就是说可以就是线上预约，就用凭证管理中心网站填写附有条码的自然人凭证申请资料表，那我们列印后，把这个列印表就是到户政事务所，那他用扫描就会减少这登打的时间，也降低这个感染的风险，这是也是一些防疫的措施啊哈。那第三个，我们现在也是在尽量推上，就是线上申办服务。线上申办服务的部分，就是说我们可以利用在家上网来登记，那就是要用自然人凭证。刚刚讲的说自然人凭证是很重要，有这个东西才能在网络上来申请。那目前
就是开放的部分，就是有出生登记、未成年子女权利义务行使负担登记、监护登记、死亡登记、出生地登记、出境迁出登记、原住民身份含民族别的登记，还有经法院判决调解和解之离婚登记、辅助登记、收养登记、认领登记、终止收养登记等户籍登记事项，也可以在线上申请电子户籍誊本、纸本户籍誊本、国籍证明、挂失国民身份证等事项，这些都可以利用线上来申请。嗯，所以要申请那个户籍誊本或者是户口名簿，线上就可以申请。对，线上就可以印出来吗？不是不是，就是说，就是申请之后可能就还要去哦，到现场再去拿。对对对，因为早。比较空档时间，比较人少的时候再去。我们看科长真的很用心，至少还准备了十几项吧。这一个很重要，这个是寿险理赔哦，再跟大家对这个宣导一下。这个口碑很好了哦，因为这个是从105年9月1号我们就开始，就是说，到户政所办理死亡登记时，那我们就可以申请亡故者死亡登记资料通报给寿险工会，啊由工会。再交由各保险公司协助清查承保的情形，再由各保险公司主动通知保险受益人办理相关那个理赔的给付。这个东西，我因为很多家里面的，就是说有没有去买保险，买了多少保险，其实大家都不知道。那这个部分真的是，内政部就是去找金管会，也找了这个。中华民国人寿保险商业同业工会合作这个跨机关的一个平台系统，所以这个东西真的是有去享受到，就才知道说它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服务啦。哎，真的可以看到我们的户政，我们的民政处政从出生管到死亡，所以大家都不用担心，我们都有一个很好的朋友陪伴着你，真的什么都管，包山包海都管。我们剩下最后一分钟，要请处长来跟大家做最后的结论分享。我想民政业务真的是诚如我们主持人所说的，真的是从出生到死亡，从摇篮到坟墓。我想当然民政业务是时常跟人民走在一起，这个是以民为本。那相关包山包海业务，其实在所有的民众周遭基本上能看到的大概都跟民政业务有关哈，包括你周遭的邻里公园或里民活动中心，好，或者你出生的时候办出生登记，哦，你结婚的时候办结婚登记、离婚登记，好，或相关的所有的户政的需要的，甚至跨机关服务都跟我们户政有关。那另外，你需要做法律上的调解啊，这部分有调解业务，这也是在民政的业务一环。好，那另外所有的法律辅助哦，这部分我们民政业务也会来提供。那相对来说，还有我们男生都要当兵，那兵役的业务啊，这个也跟民政业务有息息相关。那更重要的是，我们所有的公庙，我们民众喜欢去公庙的一些辅导跟登记啊，这个也是跟民政系统有关。那当然还有殡葬的业务，这个每个人往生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事情。我想民政系统是跟民众永远在一起，我想这个有任何需要我们各民政系统跟户所区户所的服务，我相信请我们一定会尽全力来协助民众。那有任何的问题跟需求，也请你们请市民好朋友来多跟我们联系，我们尽全力来帮忙。今天真的非常谢谢我们的民政处处长还有我们的科长来上节目，向民众来宣导，与民众共同抗疫，同时也看到了民政处的浪漫跟创意，也更贴近民意。非常感谢两位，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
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我也需要喘口气啊，我快撑不下去。1966，我是个案管理师，是来协助您规划需要的服务项目。你一个人照顾妈妈真的很需要帮助，你偶尔会需要出差，建议您可以使用喘息服务，让照。